这里乡滚溪川一村农场，这几年来因为樱花美景大受欢迎，农场的主人今年更加是发现，暗时的樱花园在灯光照明之下，呈现不同款美感以及美景。因此，在头家用心设计之下，自即卖开始开放欣赏夜莺的行程，到后礼拜三，每晚限制40位的游客入园参观。在灯光的照射下，暗时的樱花园呈现出梦幻又个特殊美感甲美景。开放第二天，就吸引摄影专家甲游客网红等人前来翕相，留下一年一度的独家美景。它这里的夜莺呢，它这里的开的城市已经差不多80%了，7-8%左右啊。而且它灯光是从往下照上去，它夜晚，如果说夜晚的话，它越美丽，越美丽。他拍照，如果说专业拍照的人呢，他越喜欢说越晚越好。夜莺的话，说起来台湾是算是有名的哦。去年专业那些摄影高手来拍照，他说我这边夜莺不输50跟9株。他说太漂亮了。这天越暗越美丽。这里乡滚溪川的一位农场，这几年来因为樱花美景大受欢迎，农场的主人今年更是加码开放暗时赏夜莺的行程，这是为了确保赏花品质，每晚只开放给40人进行参观。我纯粹是说分享给一些朋友来分享，让他们能够欣赏夜莺的美景。我并不是为了这个赏夜莺开放就赚钱，纯粹是完全分享。原则上我是预计是25号左右就休园了。原则上是25号，没有什么变化的话，应该是25号就开始，那天就休园。现在已经开到80-90%了。要赏樱的人就尽量赶快，不然的话错过又要等一年。那这里啊，全台湾啊，可能现在它只有油菜花和波斯菊。上面是樱花，可能只有阿本农场这里有而已。这是南投县首次由私人农场自行打造夜间收樱花景点，只是目前已经是开放到24号。因此，农场主人呼吁想要欣赏夜莺美景的民众，就要把握最后几间机会。记者金凤山采访报道。